头条，再来关心中时头条。台湾一传媒卖给了辜仲亮的团队的交易备忘录公告隔日，林志英就做了件让员工相当傻眼的事，他派人搬走了他在一传媒本部所挂的画家丁雄泉的数幅画作。这个动作点燃了员工的怒火，甚至出现了罢工的声浪，怒呛要求他要交出得手的175亿元给员工。而新东家辜仲亮似乎听到了员工的心声，昨天是秘密的向员工发布了今年会先发红利以及年终的讯息。员工盛传这笔钱就是辜仲亮逼林志英吐出来的。